走吧，我教你打球。能不能再和我打会儿球，教教我？我先跟小强打一会儿，你在旁边看看吧。我都看了两个小时了，你完全都不管我。我能再打两局，两局行不行？行，你不管我是吗？帅哥，你能陪我打会儿球吗？什么意思呀？我不陪你打，你就找别人打呀。不然我还是先走吧。不能，你先陪我打球。还要教不好你，还要教不好你。有我在，不是什么人都配教你的。你赶紧走，要不我教你试试看。好呀。不是你谁呀？有你什么事儿啊？你刚才说我不会教，怎么回事？你以为你是林丹还是李宗伟呀？在这上纲上线的。走吧，我教你打球。不是你还臭来劲是不是啊？我跟着你打。你啊？怎么？他输啊？那我赢了怎么办？赢了我就把头剃了。我要你的手表吗？没师德，您怎么称呼？我叫林丹。哇！